一辆大卡车失去控制，撞死了一个正在过街的盲人和守卫他的导盲犬。主人和狗一起到了天堂门前，一个天使拦住他们：“对不起，现在天堂只剩下一个名额，你们两个必须有一个去地狱。”主人一听，连忙问：“我的狗不知道什么是天堂，什么是地狱，能不能让我来决定谁去天堂呢？”天使鄙视地看了他一眼，说：“抱歉，女士，每一个灵魂都是平等的，你们要通过比赛决定由谁上天堂。比赛很简单，赛跑，从这里跑到天堂的大门，谁先到达，谁就可以上天堂。不过你也别担心，因为你已经死了，所以不再是瞎子。”主人想了想，同意了。比赛开始，天使满心以为主人进了天堂会拼命地往前奔，谁知主人一点也不忙，慢吞吞地往前走着。更令天使吃惊的是，那条导盲犬也没有奔跑，它配合着主人的步调，一步也不肯离开主人。天使恍然大悟，原来导盲犬已经养成了习惯，永远跟着主人行动，在主人的前方守护着它。可恶的主人正是利用了这一点，他只要在天堂门口叫他的狗停下，就能轻轻松松赢得比赛。果然，离终点还有几步的时候，主人发出一声口令，狗听话地坐下了。天使用鄙视的眼神看着主人。这时，主人扭过头对天使说：“我终于把我的狗送到天堂了。我最担心的就是它根本不想上天堂，只想跟我在一起，所以我才想帮它决定，请你照顾好它。”天使愣住了，主人留恋地看着自己的狗，又说：“能够用比赛的方式决定，真是太好了。只要我再让它往前走几步，它就可以上天堂了。它陪伴了我那么多年，这是我第一次可以用自己的眼睛看着它，所以我忍不住想要慢慢地走，多看它一会儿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我真希望永远看着它走下去。但是天堂才是它应该去的地方。”说完这些话，主人向狗发出了前进的命令。就在狗到达终点的那一刹那，主人被地狱吸走。他的狗见了，急忙掉转头追着主人狂奔。满心懊悔的天使张开翅膀追过去，想要抓住他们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导盲犬和主人进入了地狱。天使久久地站在那里，悔恨地说道：“我一开始就错了，这两个灵魂是一体的，他们不能分开。”有的时候，你只需要多看一眼，就能发现事情的本质。无论是工作还是生活中，我们经常会被事物的表面蒙蔽，凭借着已经被禁锢的局限认知来评判一个人的好坏或是结果。了解一个人的本质，就是为了能够准确的、合适的使用它或应对它。在人际交往中，花半秒钟就看透事物本质的人，和花一辈子都看不清事物本质的人，注定是截然不同的命运。你认同吗？认同的关注点赞。